美嘉本身就是一个很容易浅眠的人，自从生完小孩后，睡眠品质越来越差，不仅不容易入睡，如果被小孩吵醒，就很容易睡不着。每天早上送小朋友上学后，回家都得睡一个回笼觉，才有足够的精神开始一天的工作。夜晚睡着也有打呼的情况，导致大口也容易受到干扰。大口的弟弟从青少年时期就一直有打呼的问题，因此有蛮多的研究。后来跟弟弟聊天时，得知科林睡得美的服务，只要上网就可以预约，全台湾的分店还蛮多的。预约成功后，还会收到一个确认简讯。没想到我们家不到1公里的地方就有一间分店，于是我也帮美嘉预约了到店咨询的服务。我一直以为科林只有专注听力的部分，没想到现在也有进行睡眠状况的评估。咨询师非常细心的和我们分享了很多关于睡眠状况不佳的相关知识。在这里，除了量测脖围填写问卷外，咨询师也和我们分享了睡眠状况不佳可能造成身体缺氧，并有高几率和三高、糖尿病、阿兹海默症等疾病有共病的机会。为了身体着想，真的要好好关注自己的睡眠健康啊！接下来我们会将睡眠记录遗书借回家，咨询师很仔细的替我们介绍拆卸的流程，回家自行穿戴，使用起来应该也是非常方便。科林的服务可以在熟悉的环境进行睡眠评估，真的很贴心。在安心的环境之下，也可以睡得更加安稳，感觉比较没有压力。睡眠记录仪只要睡满4个小时，确认设备有正确的记录睡眠状况，包含呼吸的次数、打呼的次数等等。美嘉说刚入睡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的不习惯，后来发现带着他侧睡或正，基本上不会干扰原来的睡眠。本来有点担心，结果也是顺利的睡着了。在家记录完回到门市，会有专业的咨询师向我们进行睡眠相关的健康问卷，内容专业，态度超级亲切，并且提供我们更进一步的建议或是转诊医师后续处理。整体的服务流程非常舒适，咨询师也非常耐心回答我们各种健康知识。接下来我们会进一步进行正压呼吸器的试用。科林睡得美的专业服务真的很棒，诚心推荐给大家喽。